谷歌实验室新发布了一个 AI UI 设计工具 Stitch， 利用 Gemini 2.5 的多模态的能力，可以通过自然语言生成 APP 或者是网页的视觉稿，可以二次编辑视觉稿，可以导出前端的代码，也或者是导入到 Figma 中，还可以通过草图或者是线光图生成视觉稿。试约1天下来，效果非常的不错。一起来看一下简单的使用的案例。输入提示词，为我制作一个音乐 APP 的登录页面，默认使用手机号码登录，支持切换成邮箱登录。测试过，提示词其实是可以直接使用中文的，一个英文的登录界面就出来了。可以继续输入二次修改的要求，比如说将界面修改成中文，点击编辑，输入提示词，界面使用中文，界面就成功修改成中文了。但是中文的字体是非常丑的。你还可以点击右上角的主题，修改界面的主题的配色、圆角、字体，目前只有英文的字体。这里将界面修改成了黄色，稍等一下，已经生效了，还是非常方便的。下一步你就可以直接导出 HTML 代码，点击图片，找到 Code 按钮，就可以看到 HTML 代码。你可以复制下，打开浏览器预览下，你会发现样式不太对劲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工具生成的代码目前存在一个 bug， 没有生成响应式的配置。你将下面的代码加入到 HTML 代码中，预览就正常了。目前来看，还原度还是非常不错的，还支持导出到 Figma 中。点击 Figma 按钮，然后进入 Figma 界面，执行粘贴，视觉稿就还原成了 Figma 的组件，还原度是挺高的。你可以很方便的使用 Figma 做二次的编辑。首先你需要切换一下模式，切换成 Gemini 2.5 Pro， 你就会看到图片上传的按钮，上传你的草图。这里我随便在 A4 纸上面画了一个界面草图，输入提示词，将草图转换成视觉稿，就成功生成了还原度比较高的视觉稿，非常方便。总结下 ，Stitch 的还原能力是目前 Top 的存在。除了响应比较慢之外，已经可以胜任 UI 初稿生成的任务了，推荐可以使用看看。